看上热搜新闻的有一个事件啊，就是有三个孩子的妈妈因为阳了，在家里就是坚持给孩子做早饭嘛。三个孩子最大的一个是姑娘啊，应该是十来岁，最小的一个我看着也就两三岁，还好像是在宝宝车里边，然后在那儿吃早餐。这个就是妈妈做完早饭以后呢，突然就是晕倒在客厅里啊，三个孩子冷酷无情、视若无睹的那样的一个表情，引发了全网的一个争议哈。当时这个妈妈不知出于什么样的一个心态吧，然后就把这个视频给发到网上去了哈。结果呢，遭到全网的这样一个指责还有评判吧，就说这三个孩子没有人性啊，还妈妈都晕倒了，然后连过去问问的都没有啊。就说这个姑娘啊，当时这三个孩子当中，哪怕老二和老小可能年龄小吧，但是老大应该是十来岁的一个样子哈，站起来走到妈妈旁边去看了看，不知道说了句什么话，然后又回去了啊，连去扶一扶问一问，蹲下去看一看啊，这样的动作都没有。总之大部分都是在评判哈。其实在我看来，我觉得啊，很多人现在都已经开始模仿那样的一个场景，然后是去测验自己的孩子了。我看到那样一个场景，我的第一感觉就是直观感觉也是这三个孩子有点太冷血啊，就是没有一点点那样的一些意识，哎，是不是母亲出事了？他没有一点的那样的一个思维啊，然后去想到那个方向啊，没有一点那样的一个思维。老二和老小啊可能会小一点，但是十来岁的一个姑娘来说，按理但凡她稍微思想成熟一点的话，不应该想不到这一点哈。但是呢，那个姑娘的确是没有任何的一个行为和动作，的确是挺让人匪夷所思的哈。但后来因为全网都是在批判那三个孩子，然后是母亲到最后，就是那个妈妈嘛，到最后还是迫于压力，她也不想让全网去评判她自己的孩子呀。虽然她自己的孩子可能做的不对，对不对？但是她即便是不对，也是自己这个教育失职啊，所以她到最后就把那个视频给删除了哈。但是那个视频已经在全网爆火了，很多人就模仿那样的一个场景去测验自己的孩子。说实话哈，我都不用测验啊，我孩子在很小的时候，我在就是。因为我有很长时间这个单亲母亲的一个经历嘛，我自己发烧了，然后很难受，他也是一样，他该玩他的就玩他的，我自己在那难受的怎么样要命，我说那个宝贝你去给我倒杯水行不行，然后他不知道啊，就是那方面的教育为啥的缺失呢？实际上是因为家长的这个引导他是缺失的。而且我觉得咱们这个年代的80后也好90后也好哈，当时的时候我们那个学习压力没有那么大，我们是有一个完整的童年，可能我们去学习为人处事人情世故的一些东西要多一些，要全面一些。但是这波孩子他们的确是非常缺失这方面的教育啊，他们可能物质生活是挺丰富的，但是他们在为人处事人情世故方面的这样的一个教育是完全缺失的啊。当然家长的教育是失职的，学校的教育就更指望不上了啊，不，这是我们家庭的教育哈。那实际上我们整个社会风气也不行啊，道德沦丧，世风日下，这个东西大家已经都是深有体会了。甭说家庭里边的这种随地倒了，现在已经进入了一个新冠的一个爆发的一个高峰期了，陆陆续续的会有很多人可能在地上走着走着就要晕厥，这样的一个情况应该不会少见吧，对不对？我前两天我在高烧不退的这个第一天和第二天的时候，我走在家里都是慢慢悠悠的走，一旦走快我就觉得我随时有可能会晕倒啊。所以我觉得咱去设想一下哈，人与人之间的这种感情啊，它的确是都非常的淡薄了啊，就是这种信任感就非常的淡薄了啊，更不用说责任心了啊。你即便是陌生人，咱们在最早的时候可能如果有一个就是陌生人要是说随地晕倒了以后，我们是不是要过去问一问，哎你怎么了，哎然后我们去慰问或关心一下，对不对？但是现在是什么样的一个时代，你去设想，如果你在场景当中，你的身边有一个人突然倒地了，身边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场景，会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结果呢？会有几个人上前问一问？大部分人都是置若罔闻的这样的一个场景，绝对是的。你想想啊，我不知道你想想是不是这样的一个场景哈、啊？反正我能想象得到啊，只要是啊，如果真的有这样一个场景，绝对是只有少量的人啊过去问问，然后大部分人都是冷若冰霜啊，跟自己没有关系啊。这个事情的话，就是事不关己高挂起，大部分人都是这样的一个态度啊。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呀？还不是家庭教育缺失、传统文化沦丧造成的吗？要想教育出一个通情理、孝道的一个好孩子，还是家长要学会以身作则，家长自己就是最好的老师呀。我是一心姐，讲点务实的成长感悟，记得点赞关注哦。